会潜水捕鱼的鸟，一天捕10多条大鱼，为什么现在禁止用它捕鱼了？在浩瀚的自然界中，有一种鸟类以其卓越的潜水捕鱼能力而闻名遐迩，它们就是民间俗称的鱼鹰、鸬鹚。这些拥有锋利长喙、强健细颈的猛禽，自古以来便是人类捕鱼的好帮手。然而，随着时代的变迁和渔业技术的进步，这种古老的捕鱼方式却逐渐淡出了人们的视野，甚至在一些地方被明确禁止。那么，鸬鹚捕鱼究竟为何会遭遇如此境遇？其背后又隐藏着哪些不容忽视的问题呢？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。大家观看视频同时，不要忘记点赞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鸬鹚作为自然界的捕鱼高手，其潜水捕鱼的能力令人叹为观止。它们不仅拥有敏锐的视力，还能通过喉咙和气管发出特殊的声音来吸引鱼群，从而轻松捕获猎物。然而，要将一只雏鸟训练成合格的捕鱼鸬鹚却并非易事。从孵化后的第2个月开始，幼鸟便要在水中接受长达5个月的艰苦训练。会潜水捕鱼的鸟，一天捕10多条大鱼，为什么现在禁止用它捕鱼了？尽管鸬鹚捕鱼曾为人类带来了丰富的渔获，但其背后却隐藏着不容忽视的危害性。首先，鸬鹚作为捕食者，对鱼类资源的消耗是巨大的。它们在水中捕鱼时，不分大小、种类，见鱼就抓，这无疑加剧了鱼类资源的紧张状况。特别是在鱼类产卵季节，如果大量鸬鹚聚集捕鱼，将严重破坏水域生态平衡，影响鱼类的繁殖和生存。其次，鸬鹚捕鱼还存在着对鸬鹚本身的伤害。为了防止鸬鹚吃掉捕获的大鱼，渔民们不得不采用限制食道的方法。这些项圈虽然起到了限制食量的作用，但也给鸬鹚带来了极大的痛苦和不便。长期佩戴项圈会导致鸬鹚的颈部皮肤磨损、感染甚至坏死，严重影响其生存质量。此外，渔民在捕鱼过程中还可能采用一些粗暴的手段来控制鸬鹚，进一步加剧了其生存困境。鉴于鸬鹚捕鱼存在的诸多问题和危害，许多地方开始采取措施，禁止或限制这种捕鱼方式。这一举措不仅有助于保护鱼类资源和水域生态平衡，还有利于促进渔业技术的创新和发展。会潜水捕鱼的鸟，一天捕10多条大鱼，为什么现在禁止用它捕鱼了？首先，禁止鸬鹚捕鱼可以促使渔民寻找更加高效、环保的捕鱼方式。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，渔业捕捞技术也在不断创新和完善。采用科技手段进行捕捞，不仅可以提高捕捞效率，减少人力投入，还可以减少对生态环境的破坏和浪费。其次，禁止鸬鹚捕鱼有助于保护鱼类资源和水域生态平衡。通过限制或禁止这种捕鱼方式，可以减少对鱼类资源的过度消耗和破坏，为鱼类的繁殖和生存创造更好的条件。同时，这也有助于维护水域生态平衡，促进生物多样性的保护和恢复。最后，禁止鸬鹚捕鱼还有利于保护鸬鹚这一珍稀鸟类。通过取消对鸬鹚的捕鱼训练和使用限制，可以减轻其身心负担和痛苦，提高其生存质量和幸福感。同时，这也有助于提高公众对野生动物保护的意识和重视程度，推动生态文明建设的深入发展。鸬鹚捕鱼作为一种古老的捕鱼方式，曾为人类带来了丰富的渔获和欢乐。然而，随着时代的变迁和渔业技术的进步，其存在的问题和危害也日益凸显。禁止或限制鸬鹚捕鱼不仅是对鱼类资源和水域生态平衡的保护，也是对鸬鹚这一珍稀鸟类的关爱和尊重。